半挂来了，这小车后面超了这么多，这也太能拉了。好，半挂入弯了，看看能不能一把过。这边拐的有点大了，拐不过去了，要停了。这前面没有电动车，它也上不去了，这个角度有点大了，往后倒一下。哎，起步点头，这个起步怎么回事？这个起步有点问题啊！这个弯坡起步不是点头就是熄火啊，有点问题。好，往前动了一下，但是打滑比较厉害，又停了。哎，这个车是怎么回事？今天还要往后倒一下。把方向打好，准备开个锁上吗？好，哎，怎么又停了呀？还往后溜，啥情况？直接多倒一点吧，多倒一点，看看能不能上。哎，起步又点头，又点头。今天这个车半坡起步有点问题啊，后面要上墙了。好，指挥半挂的人来了，看一下指挥半挂的人来有没有作用啊，能不能上？这个看着有点像外地师傅没有走过这种恶劣的环境的道路啊，这个坡度有点大，应该是没有走过。这个半坡起步。不是点头就是熄火，有点难搞了啊！倒回去这个好，这个弯比上次的小一点了，能不能过？可以，还可以，可以过，可以过，不用停，可以过，但是打滑了，打滑的有点厉害啊！驱动车打滑的厉害。这个时候开锁的话，这个角度，平时这个角度车一把就过去了啊，但是。还是打滑呀？它这是没有开锁吗？这个车是没有开锁吗？还是没有锁呀？选择不尝试了吗？这个角度还可以啊，为什么不再拉一把呢？这是准备往后倒了呀？后面还有一个半挂，再试一把，好，再试一把，能上吗？哎，好像有点机会，怎么又停了？再试一把，你看这轮胎，你看这轮胎，这轮胎，这是装货的问题吗？难道前面太轻了，夹不住驱动轮？也有可能是这个原因啊。现在只能往后倒，后面车好多啊，感觉不好往后倒了呀。又前进了一下，还是打滑，放弃了，直接往后倒了。指挥的上来教了一下，要不再倒一点，然后让本来小车先放一批，先走吧。这个指挥的在教他怎么上啊。再试一把，打滑的好厉害呀！这离合和刹车片能扛得住吗？这样搞，这把是有点够呛吧？这都淋水都流了一地了，发热了，他估计。指挥的还在教他怎么走，看一下有没有效果。
动了动了。哎，这个是什么情况？车头往这边来。哦，要摆一下那个后挂的位置啊，摆一下后挂的位置，看一下这个办法有没有用啊。后面的车都在等着，有机会小车先走吧。再试一把，车走完再试一把。这个角度可以呀，角度可以上，能上吧？别打滑呀！哇，还是打滑，而且还往后溜，又往后倒了，太难了。地下它自己淋的水越来越多了。又要继续往后倒，太难了，这个车有点够呛能上去了啊！今天这个刹车片和那个离合都有点扛不住了，倒上去歇一会儿，倒到后面歇一会儿。